指1月3日下午收盘，剔除涨停股，今日涨停股的解码，详见证券频道今日涨停栏目及 ST 股，且满足整体资金净流入等特定条件之后，全日主力资金买入相对强度位居两市前30名的个股，依次详见下表。其中 16.8 亿主力资金接盘中国平安千亿回购，是否开始消息面上，中国平安6013182018年12月14日瓦间公告，关于审议回购公司股份及相关授权的方案，或股东大会审议通过。此前2018年10月29日晚间，中国平安公告，拟酌情及适时回购公开发行的境内境外股份回购总额不超过总股本的 10%。 上述回购方案尚需中国平安股东大会审议及授权后方才予以实施。记者注意到，截至2018年11月15日收盘，中国平安 A 股报收 65.1 元，总市值约 1.2 万亿元。若按照 10% 的股份回购上限计算，或将有约1200亿元的回购资金注入市场。超级解码风险警示：股市有风险，入市需谨慎，免责声明，本栏仅供实战交流，不得作为入市依据。上游新闻记者石胜波。